澳洲大选变天，市场报以积极反馈。大家好，欢迎观看 Go Markets 每日财经点评，我是 Go Markets 悉尼中文部经理 Austin。 上周5月21号大选落幕，澳洲工党上台，本周澳洲金融市场报以积极的反馈。今天呢是澳洲执政党变更的第一个交易日，澳洲市场目前表现为澳元对美元反弹，澳股的红酒、粮食、牛奶相关股票涨声一片，市场在以积极的信号迎接可能好转的中澳关系。过去10多年来，自由党一直掌控的执政党位置，这次民众的大面积倒戈很大程度反映了澳大利亚人对莫里森政府积怨已久。疫情这2年以来，澳洲的经济通过放水印钞获得了支持，但也带来了严重的通胀问题，房价的高涨以及中小企业经济的困难，目前是困扰着澳大利亚经济复苏的问题。那尤其是说到对华的政治和外交方面，莫里森政府一直在对华问题上冲到最前面，中澳关系进入了10多年来的低点，中澳之间的贸易和交流制造了太多的阻力，比如红酒、粮食、奶粉、留学等行业在过去这2年业绩均大幅下挫。而如今工党上台，中澳关系有可能缓和吗？我个人感觉还是有一定机会。其一，新上任的总理阿尔巴尼斯现年59岁，担任议员20多年，他在国内知名度不高，在国际上也几乎不为人所知啊。但是呢，选民对阿尔巴尼斯的看法是他是个好人，有点平凡，不太知名，没有经验等等。但这些呢，也许与他的苦出身有关系。阿尔巴尼斯和他的领取残障抚恤金的单亲妈妈相依为命，在悉尼的公租房里长大，直到2009年。他才在40多岁的时候才第一次见到他的父亲。那这样的草根经历呢，使他表现出来的政治风格偏平民化，且不是很强势。那具体到对华政策和外交方面，阿巴里斯政府呢可能会更柔和的去处理，比如不会像前面那一位一样什么都要冲得那么猛。第二，虽说工党彻底改变对华政策的可能性不是很大，但是工党作为反对党上台，不必照搬前任政府的对华政策，也不必背负前任政府的对华负担，对华问题上的态度上的方式上啊，都可以更灵活一些。那么中澳关系的紧张在未来有很大可能性会缓和，这样有利于中澳贸易的恢复和澳洲本国经济的发展。第三呢，中国跟澳大利亚没有原则性和结构性的矛盾，也没有真实性的问题，经济产业类型呢还是互补的，所以中澳具有长期合作和共存的基础。今年是中澳建交50周年，澳大利亚呢也迎来了新的政府，所以我们完全可以期待现在的新的政府的内政和外交会有更好的表现。而我们投资人呢，也可以从这些业绩可能好转的板块和股票里面获益。如果您喜欢本视频，请不要忘记点赞、转发加关注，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